看一下这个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安娜智贤，我是智贤，我是智贤爸爸。今天买了鲍鱼和虎皮肖，我们家智贤很喜欢吃大肖。只要是虾就喜欢，小的大的不挑。然后今天我们用这两个食材做天妇罗。OK， 处理去。是不是有点那么个意思啊？这今天不是吃寿司啊，这鲍鱼太小了。我们先兑一下炸粉，天妇罗粉。我放好吗？我已经和面了吗？但是说这面到这吃也不烂。先给它抹一层粉，这可以拿走了。嘿嘿，鲍鱼下去，鲍鱼下去，鲍鱼再下去，鲍鱼，哎呦，鲍鱼，好狼狈啊。好，我们收拾一下残局。啊，我们开始吃。哎呀，刚才炸完以后，在战场我们收拾了一下。这个啊，好，我先尝一个鲍鱼。这鲍鱼啊，放油里以后，哇，那造反了吧？嗯，很好吃。嗯，鲍鱼不错。我的也不错。我再来一个这个大虾。嗯，不错，好怎么样？太好吃了！就比沙拉酱蘸着吃挺好的，小孩子应该很喜欢。嗯，不知道。鲍鱼这么吃挺好的。来来，辛苦了，来一个吧。哎呦！哇！我们今天这个是八只虎皮虾，然后鲍鱼是22个，不过有点小。用大虾弄的话，这里面肉很多。烫吗？嗯。烫吗？不烫。一口下去，怎么样？不好吃。不好吃啊？大虾好吃。嗯。老婆留一个，就之前给老婆留两个吧。不要。今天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